港府已禁絕眾籌，聯合國專家批違反人權，香港交易所新規生效，選民人數連續兩年跌。錦賢導演杜琪峰談港產電影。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香港簡訊》，今日是香港時間8月2號星期三，下面是新聞的詳細內容。聯合國五名特別報告員日前向中共國家主席習近平發出聯署公開信，表達對港府已立法監管眾籌活動的關注。公開信指，眾籌法對國家安全和反恐定義含糊，易被當局濫用，一旦落實有可能侵犯基本權利和自由，損害公民社會空間。聯合國五名專家分別為反恐中注意促進和保護人權和基本自由特別報告員、意見和表達自由權特別報告員、和平集會自由權和結社自由權特別報告員，以及人權維護者處境特別報告員和私隱權問題特別報告員。根據聯合國網頁在當地時間27號公開的聯署信，五名特別報告員在聯署信開頭即點出，港府若以諮詢文件的建議訂定法例，公民權利和政治權利、國際公約等國際法保障的人權將受到侵害，特別是保障私隱、表達自由及法律面前人人平等等權利。另外，如果當局不增設上訴和司法監督等機制，以意中的眾籌申請和登記程序將難以符合國際法中定明立法需符合社會需要和一視同仁等門檻的要求。聯署信又引述不同專家的看法，指港區國安法定義過於寬廣而被濫用，而港府研究眾籌法企圖禁止一切危害國家安全和可作政治用途的眾籌活動，會因定義含糊而易被濫用，令負責審批的眾籌辦掌握過大的酌情權，甚至會作出限制公民組織和營運自由。信中還指出，登記要求提交的資料繁多，又要求平台需要在港有代表，凡此種種超出港府聲稱的目標，亦可能損害公民社會空間。此外，無論是否身處香港，均受限制，亦會延伸超出法律管轄區的問題。專家們亦在信中批評，要求超過一定金額的眾籌活動接受審計並強制具名捐款，可能會產生的寒蟬效應，對於眾籌平台必須在香港設有代表的異議要求。特別報告員亦擔心眾籌平台可能會乾脆選擇不向政府註冊，最終令市民缺少可選擇的平台。在2019年反送中運動中，有網民及組織發起眾籌集資，之後警方多次以涉嫌洗黑錢的罪名捉人及凍結資金打壓眾籌，包括拘捕612人道支援基金的四名信託人等。去年12月財經事務及庫務局發出諮詢文件，其中訂明港府將為眾籌平台設立登記制度，任何向香港人或團體或身處香港者募款的活動均需向眾籌辦公室登記，日後沒有向眾籌辦申請或未獲批的籌款活動均屬違法。諮詢到今年3月中旬結束，但反應冷淡，港府目前亦未就眾籌立法訂定時間表。香港學者鍾劍華8月1日在追新聞節目中表示，港府以反恐名義扼殺眾籌是消滅公民社會的手段，亦顯示香港正向極權下的中國大陸亦步亦趨。目前香港社會同樣不再有獨立工會，大學不容許有學生會，公民團體和有影響力的組織紛紛解散，自由媒體亦不復存在。在種種困難下，鍾劍華勉勵港人不放棄，在能力範圍內堅持做有意義的事情。港交所8月1日實施上市規則新修訂，公司申請上市 IPO 的時候無需披露與中國相關的業務風險。有學者指，不披露風險降低透明度，令投資者更有戒心。港交所在上個月21日發出新聞稿，表示上市規則因應中國已實施有關中資公司境外上市的監管新規，
加上特別規定和必備條款已被廢除而做出修訂，將當中原先需要披露和中國法律、政治、經濟、外匯管制及匯率風險等相關風險不再被視為上市所必須披露的內容。相關修訂在8月1日正式生效，即代表今日起在港上市的公司無需再披露和中國相關的種種風險。港交所發言人透露，透過電郵聲明，只是次更改上市規則，並不會降低對企業上市的審查水平，強調中國註冊的發行人和其他發行人一樣，必須遵守相同披露規則。剛傳媒引述經濟學者關卓照的睇法指，有關修訂降低透明度，可能反而適得其反，令投資者更有戒心，特別要求不要披露，那你是否有些事降低了標準呢？關卓照還指出，新修訂給人一種印象，做開風險披露不做，反而令人有個問號，未必對上市公司集資變得更有利狀態。翻查資料，今次修訂源於中國證監會今年2月17日發布境外上市備案管理制度規則，其中明確表明境外發行上市的境內企業不可泄露國家秘密，以及禁止在上市文件中發表任何歪曲或貶低中國法律政策、商業環境及司法狀況。港交所在2月曾展開為期一個月的諮詢，建議根據中國監管新規修訂上市規則，刪除有關中國和香港法律體系及監管結構不同的警告聲明等。其中全球最大的資產管理公司貝萊德表明反對，指中國香港的法律和法規之間的實質差異是投資者需要注意的重要風險因素。香港投資基金公會指，通過修訂後削弱了 H 股市場對國際投資者的吸引力。亞洲公司治理協會有限公司則對撤銷明確保護少數股東利益的上市規則感到擔憂。另據路透社早前引述知情人士報料，中共政府官員和當地多間律師行舉行閉門會議，要求他們在為中資企業準備海外上市文件的時候，要盡量淡化和中國相關風險的部分，否則不會就其上市開綠燈。香港選舉事務處8月1日公布2023年臨時選民登記數字，本年度超過432萬名選民中有約31000人為新登記，但選民總數則自2021年起連續兩年下跌，其中最年輕的18歲至20歲組別跌至約26000人，下降超過五成。據選舉事務處公布的數據，最新臨時選民登記冊記載有約432.9萬名選民，比較去年的441.2萬名減少了約8萬人，跌幅約為 1.9%， 略高過去年。登記選民數目兩年合共減少超過14萬人。若按年齡組別分析，其中最年輕的18歲至20歲組別由2020年超過12萬人的高峰跌至今年只有 2.6 萬人，跌幅高達 78%。 21至25歲組別則下跌超過一成，減至約216000人。至於26歲至30歲組別亦錄得 3.5% 的跌幅，降至316000人。這三個組別合共下跌超過64000人，佔全部選民數約13%，比較去年再次下跌。相對於年輕選民數目下跌，61歲以上的選民組別則一直保持升勢，與2020年相比，70歲以上選民三年間上升近兩成，最新達72.7萬人。61至65歲和66至70歲組別分別上升 5% 和 15%， 分別有48.1萬人和40.6萬人。著名香港導演杜琪峰日前出席第六屆馬來西亞國際電影節的時候，在一次講座中和在場人士分享創作經驗。在談及香港電影的現狀和未來的時候，杜琪峰表示，香港電影的大問題遲早會出現，而且來得比想像中更快，原因是香港不屬於香港自己。杜琪峰這次前往馬來西亞擔任電影節競賽單元評審團主席及頒獎嘉賓，他在29號的電影節大師班上表示，
在超过40年的电影生涯中，日本导演黑泽明和胡金铨导演的作品对他启发最大，都是电影语言在这里讲故事。提到他的非纸仔拍摄方法，杜琪峰说，我是边拍边写，那就是我拍电影的方法。我拍戏是靠直觉，没有完善计划，但我知道哪些是可行的。我不写剧本是因为在还未到必要时先不做决定，保留还有转弯的余地。至于什么时候必须决定，那就是开拍的时候。杜琪峰亦评论香港电影衰落的现状，和谈及香港电影的未来。他直言香港电影的大问题迟早会出现，依次来得比我想象中更快。原因是香港不属于香港自己，香港在历史上的出现其实是一个巧遇，终有一日他会老老实实告诉你他是属于什么的。杜琪峰亦深深明白香港新一代的困境，表示他们和我们过去所接受的有所不同，他们不能够忍受他们不认同的事情是必然的。我亦感觉到当今的奇怪现象缠绕着创作人，如果讲真话就死路一条，如果不讲又调戏不顺，情况就是如此尴尬。你压制得住嘴巴，但压制不到内心。对于这个困局，杜琪峰觉得需要一些魔法，就是需要继续去做，继续努力，避重就轻，或聪明地表达你的心底话。难过亦要过，人生本来就不完美，始终会有改变的。压迫力越强，情感爆发力就越强大。现年68岁的杜琪峰是香港著名的电影监制和导演，曾获得6届香港电影评论学会、3届台湾金马奖及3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导演等国际奖项，亦是首位在国际三大影展威尼斯影展、康城影展、柏林影展上获邀担任主竞赛评审的香港导演，代表作包括 PTU、 大隻佬、大事件、又到龙虎榜、黑社会等。今年第73届柏林影展期间，作为评审之一的香港导演杜琪峰在记者会上直言，当人们失去自由，电影通常首当其冲，被独裁者对付，而全球争取自由的国家和人民都要支持电影，因为电影会为人民发声。相关视频在香港网络洗版，网民纷纷称赞其感言。好了，今天的报道就到这里，多谢你的收看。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留言、分享、点赞和订阅。我们下次再见。